这小子是少林寺出来的，我承认我不是他的对手。
的了，是不是？前生为何孟婆汤，因为心里还有霜，今天碰到妹妹你呀，心里阿哥的好彷徨。爱情本身就靠不住呀，莫拿青春那当赌注，你拿青春他来赌，吹口全赌输。所以就一人出来唱歌打天下，那你就去喝孟婆汤吧。我其实没有喝孟婆汤，那你就喝孟婆汤，忘记今生啊你的爽，以后要再相遇呀，免得再次你受伤。本身就是毒药呀，我劝你阿妹呀不要喝，如果爱情喝下去你就跑不脱。耶，我操，太好了。